Hello，大家好，我是 Nancy，我是达拉斯的全职地产经纪。在做地产经纪之前呢，我在07、08年的时候，在达拉斯首富 Andy Bill 那里投资部门，做不动产抵押的高息债投资，那会儿就进入房地产了。后来呢，我回国又做了几年私募，还有高净值人群家族财富管理，这样呢又接触到信托。再回到美国，疫情之前再回到美国呢。重新进入房地产这个行业，那有很多客户呢，他们就会问我，Nancy，你看，咱们在银行开户的时候，他总是丑话说在前头，万一出意外，你的 beneficiary 就是受益人是谁？然后，我们买保险理财产品，他也会问 beneficiary 受益人是谁？那怎么买房？这么大的一笔资产投资，我们没有看到 beneficiary 在哪里呢？所以带着这个疑问，我们有幸请到了资深的信托遗嘱律师王林，请王律师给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信托遗嘱在房地产投资过程中到底是怎么保护到我们。那先有请王律师自我介绍一下。谢谢 Nancy，大家好，我是信托遗嘱律师王林，目前供职于 Girders and Associates 律师事务所。我们的律师事务所是一个专门从事信托遗嘱领域的律师事务所，迄今已经有接近28周年的从业经验，服务范围覆盖全美的50个州，所以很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和平台和大家共同探讨信托遗嘱的相关知识。谢谢。好，那王律师，你看，接着刚才我说的啊，咱们下面第一个问题就是，嗯，那些银行啊，理财产品都能有 beneficiary，那我们的房地产怎么解决这个受益人的问题呢？在哪里能够做到？这个信托是不是有可能帮助我们在房地产这个问题上解决这个问题？嗯，账号里面的受益人呢，比如说像银行、人寿保险等等，它的含义就是，如果我们过世的话，那么谁来继续去继承我们的资产？那这样的话呢，如果要是像房地产，很不幸，就是房地产它没有一个规则是让我们可以写受益人的，比如说像嗯。人寿保险和账号等等，它都会有专门的一个栏目是可以让我们设置受益人，但是呢，我们的不动产这么重要的一个资产却没有这样的一个设置。所以说，美国政府呢就另辟蹊径，它允许在法律上我们用这个信托的方式，就是 trust，就是我们不是这个资产的所有人，而是通过这个 trust 信托是资产的所有人的方式来实现这个资产的周转和传承，保证我们过世之后呢，这个资产可以立刻马上的交给亲人支配。所以这也是我们的这个信托的一个重要的作用。其实这个在房子上加上这个 trust，那么它就已经覆盖了这个在账号上加受益人这样的一个功能，而且还有一些其他的附加功能。所以说，这个信托对于房地产的周转和传承来说是至关重要的。啊，谢谢王律师，这是第一个疑问啊。那说到遗嘱，很多朋友啊，其实已经有一些这个概念了，设立了遗嘱。那我们有了遗嘱，是不是就可以替代信托呢？嗯，这个遗嘱呢，其实我们顾名思义，就是过世之后资产该怎么分配的一个法律文件。那么信托呢，它和遗嘱的这个功能是极其类似的，都是说明我如果要是有一天过世了，这个资产该怎么分配，或者说资产该怎么照料的一个授权和法律文件。但是呢，遗嘱能不能替代信托的这个问题，那么简单来讲是不能的。为什么？首先，我们从程序上着眼，就是说，如果要是有遗嘱和有信托的这个情况之下，我过世之后，这个资产到底该怎么样去周转和传承？那说白了，遗嘱其实就是一个白纸黑字，把我的意愿，我过世之后资产该怎么分配的这个意愿落实到这个纸面上。那么落实到纸面上之后的话呢，那么这个事情就告一段落了。等到下一次这个遗嘱被拿出来的时候，应该是在我100年之后，我遗嘱当中规定的这个遗嘱执行人会把这个文件拿出来，然后呢，要经过一个叫做遗产认证法院，叫 probate court，让法院来审核一下这个遗嘱的真伪。因为在有生之年，我们从来没有把这个遗嘱经过任何的这个第三方的登记，所以说，如果我们要是过世了，比如说我的这个遗嘱执行人直接拿着这个遗嘱，比如说去找我的这个房产所在地的政府登记机关，或者是去找我的
人寿保险公司或者找我的银行去要钱，这些相关的登记机构和金融机构是不会直接根据这个遗嘱放款的，因为在有生之年呢，这个死者并没有把这个文件交给他们去审核或者说去登记，那么这些机关没有能力去判断这个内容的真伪，所以说他会要求我们进入到一个 probate，就是遗产认证法院。这个法院的一个主要内容呢，就是要看一下这个遗嘱到底是真是假。当然，它可以通过这个文件整个的表现出来的形式，整个里面的内容，比如说是不是有被篡改过的痕迹，内容比如说在有配偶和子女的情况下，把资产留给了兄弟姐妹，这样的实质的一些在常识中比较容易引起怀疑的一些内容。那么它经过了审核，认为没有问题了。然后呢，这个遗嘱执行人要拿着遗嘱以及法院发给他的这个准许执行的授权令，才能够再回到我们有资产的这个各个的金融机构和政府进行资产的传承。那么，因为有这个遗嘱的认可的这个过程，所以说呢，会涉及到相应的时间和金钱成本。一般呢，这个遗嘱认可过程会收我们资产的5%到15%，就是每哦，100万这么多，当中的5万到15万就没有了。嗯，而且这个过程中，我们的这些个人信息，包括家庭成员信息、财产信息，都是要对外公开，不能保持隐私的。这也是给有可能知道这个遗嘱造假的朋友嗯，一个可以广开言路的机会。另外呢，它的一个副产品就是我们的隐私信息会被曝光。第三点的话呢，就是这个过程当中是可以是一个比较漫长的过程，特别是像在政府，我们知道它在案件的处理上其实都是一个比较严重的拖延的时间。像在全国范围之内呢，平均这个时间要在1到2年，而在纽约和加州这种哦，大州，对，甚至需要3到5年的时间。因为不是说我们过世之后就可以立刻进入法院的，它是需要有嗯，一个排期，就是在我们之前过世的人，他要先排到才能处理我们的案件，所以这和他的这个案件积压的情况和这个法院处理案件的这个速度都是有关系的。那如果我们要是不想有这个5%到15%的费用，1到2年的等待时间和信息对外公开的话呢，那我们就要做一个这个信托文件。那信托文件除了白纸黑字说明我们过世之后资产该怎么分配之外，这个文件呢比遗嘱多了一步，就是它要到我们有资产的各个地方去做一个备案和登记。比如说，如果是房子的话，那我就要把这个地契登记在信托名下。像人寿保险、股票账户等等账户类的资产呢，我也要把这个账号的受益人写为信托。这样的话，嗯，我才能保证我的这个资产在我100年之后是直接按照信托的规则分配的。那因为我已经在这个账号这边打了招呼了，所以可想而知，我100年之后呢，政府也不用再二次判断我的这个意愿是否是真实的，还是说是篡改或者伪造的，因为我在有生之年已经把这个话说出来了。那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帮我节省这5%到15%遗产认证法院的认证费用，1到2年的等待时间和信息对外公开的问题。所以对我来说呢，就会有更有效的、更高效的去资产传承的这样的一个机会。那么这是从程序上来讲了。那么从实体上来讲的话呢，信托也拥有遗嘱不拥有的一些功能。这个信托呢，它的这个功能主要在于它的延展性比较长。就是像遗嘱，顾名思义，就是我过世之后资产怎么分配的一个法律文嗯，件，它管理的主要还是过世之后的一个资产分配的问题。那么信任托付，就是不仅仅是我过世那一刻可以信托，包括在我有生之年，如果我自己不能管理资产了，比如说我神志不清了，或者是过世之后，如果要是我希望给后人留下一些指示，对于我的资产有一些分析和判断，我都是可以留下相应的这些规则的。所以说呢，信托把这个资产的管理就不仅仅是限制于过世之后，它也同时延展到了在神志不清、活着神志不清的时候和过世以后这个资产的管理和传承。所以说呢，我们哦，在信托里面除了可以实现资产的高效流转之外，也可以规定，如果我神志不清，谁可以管理资产。否则大家可想而知，比如说，这个很重要，对，如果是夫妻2个人的资产，嗯，那2个人的名字都卡在上面。如果要是要卖的话，肯定得2个人都要签字同意才可以。那么任嗯，何一个人，如果要是他神志不清了，又没有授权的情况下，是没有人可以帮他签字的。因为即便是像夫妻这么哦，亲密的一个经济体的关系，其实对方也不能在毫无授权的情况下代替自己的先生或者太太签字，否则会产生的一个情况就是先生和太太在长期的昏迷之中醒过来，发现，哎，我的配偶怎么把我的资产变卖一空了，然后人也跑了，是吧？因为他可以帮我签字嘛，所以说我的醒嗯，来之后发现，哎，我的一无所有了。所以这个是不可以发生的。
那就是说，如果我们要处置别人的资产，无论是再亲密的这个关系，也是需要有对方的授权才可以的。那么信托呢，就是可以有这样一个授权，否则会产生的一个情况就是我神志不清的时候，我的这个资产其实会处于一种事实冻结的状态，因为没有人能代替我签字。那么接着来说的话，就是这个信托在我过世之后是可以依然存在的，所以我就可以在这个信托中呢设置我的规则，比如说我可以要求这个资产不是一次性给孩子的，我是嗯分批给他，比如说30岁拿多少，40岁拿多少，防止他在太年轻的时候用钱用太多，出现一个前松后紧的情况。甚至呢，我还可以对他进行一些保护性的条款，比如说我把资产给嗯孩子，但是呢，我要求如果要是孩子有债权人欠着钱，或者说离婚有配偶的话，那么这个钱只是给我孩子的，他的债权人跟离婚的配偶都拿不到。这样的话呢，我的哦信托文件就不仅仅是实现了我的这个资产继承的平稳过渡，同时呢，嗯。又横跨了在我神志不清的时候资产的这个保管和过世之后资产的这个传承以及保护的内容。所以说，信托相较遗嘱来说，它的功能更为强大，而程序上呢也更为嗯，便捷。我们建议大家通过信托的方式来更好的、有力的保护自己的资产和家族的传承。谢谢。哇塞，我刚才正好想问，如果要是夫妻共同拥有的房产怎么办？王律师提前解答了哦，还是需要个信托，否则的话，另外配偶没有权利在另外一位神志不清的时候来处理这个资产这点很重要。嗯。那下面再来问一个问题哈，就是假设设立和不设立信托，子女能拿到这个遗产，就是这个房产的时间，差异有多大？嗯，如果要是设立这个信托的话呢，那其实就相当于是有生之年对家人的一个授权，就是嗯我可以在这个文件里规定他什么时候能拿到资产。那大部分朋友呢，为了资产的安全和子女的便利，他就会不设置这个时间上的延时，而是会直嗯接说我过世之后，我的子女就可以立刻马上来帮我处置资产了。这样的话，就保证在他过世之后，子女可以立刻马上继承资产。那么另嗯外的话呢，如果说我们没有信托文件，那就像我们刚才说的，要进入到遗产认证法院，让嗯。法院根据法律的这个规定来分析判断一下资产到底该怎么分配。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会有一个1到2年正常的全国范围之内平均的等待时间。那么在纽约和加州呢，甚至是3到5年的一个等待时间。所以说，那哦，如果是有一个信托文件的话，是几乎没有延时的，可以立刻马上拿到资产。而如果是走法院程序，就会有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长延时的状态。谢谢。哦，这样能差好几年呢，而且说，哇，这挺恐怖的，因为有一些就指着房产能够，产生现金流的，万一有点儿什么问题呢，孩子一点保护都没有，突然觉得还是挺吓人的。如果要是不设立信托，但是因为就是以前吧，我在国内啊，都是做那个高净值人群，资产都比较大的人，他们都有信托。那作为我们普通人，那王律师能给介绍一下，就是信托大概的费用是多少？咱们就说一些基本费用，还有设立的时间要，就是设立一个信托大概多长时间？嗯，什这个么程序？这个信托呢，不同的这个信托种嗯类不同，功能不同，所以它的价格也不一样。那么我们嗯律师事务所设立信托是3000美元起，就是3000美元或者是更多。那么这个嗯价格呢，不是说看大家有多少资产我们抽成，也不是说我们比如说像每个小时跟大家收多少费用。那么就是看大家的这个要做哪一种信托，那么按照这个信托的种类来收费。所以不妨做一个简单的数学计算，就是如果我们的这个资产没有信托文件的话，那么过世之后呢，就会进入到这个遗产认证法院的认证的这个程序之中，嗯它会收我们资产的这个5%到15%。那为什么会有一个这样的跨度？因为如果要是我们的这个家庭内部相对比较和谐，可能没有争端就把这个资产处理掉了，那可能5%就差不多。那如果有争端的话呢，可能就要15%或者是更多。那如果嗯乐观一点，认为家庭内部没有争端，就可以用自己的资产乘以5%。那也就意味着，如果我们用6万美元乘以5%的话，就是3000块钱。那也就是说，如果你的资产超过6万美元，其实就应该考虑去嗯做信托了。那当然，有6万美元的朋友在实际生活中不一定会考虑这个问题，因为他会觉得自己在有生之年会把钱花完。但是嗯，实际上，如果你有任何一套房产的话，那么就是要去考虑做一个信托，否则的话对呢，这个房对，产的这个价值以后在认证法院里，它的这个成本就会超出做信托的这个成本。
那么嗯建立信托的这个过程呢，就是如果需要做信托文件的话，那么首先签律师代理协议，委托我们律师事务所来做这个信托文件。之后我嗯。们会有一个调查问卷，就是要具体问一下这个信托要怎么做。我们拿到调查问卷之后呢，就需要6个工作日帮大家准备这个文件，准备成大家需要的样子。准备好之后，会跟大家共同去看，就处理说这是他想做的事情。那觉得没有问题呢，就签字开始被保护。整个这个过程在30到45天之间。谢谢。哦，那还挺快的。那王律师还有一个问题哈，就是那假设我现在有3套房产，那我后面继续买入房产，那这个信托就是我是需要另付钱呢，还是怎么能够把我新购入的资产补充进这个信托呢？如果有新购入的资产的话呢，那我嗯们就是不需要另花钱，因为这个信托是一个规则，它是规定说这个资产怎么分配的一个规则。那么嗯。如果有新购入的资产的话，那么我什么资产登记在信托名下，这个资产就会被信托保护了。所以说，如果有新购置的房产的话呢，我们在买房子的时候就不要以个人名义买，直接以信托名义买这个房子，这样我们的这个资产就哦会自动的受到信托的保护。哦，这样那就不是没有那么复杂呀。很简单，而且很操作易行。所以说，越是早一点做信托嗯。呢，其实这个信托对大家的这个功能就越大，因为它会越早的被保护起来，日后的资产也可以直接放在信托名下保护。那这个就是它有没有地域限制？比如说我们在 Texas，然后可能还有一些客户在加州啊、纽约啊，像你们律所能够都 cover 住吗？还是我们的律这师事务种怎么处理？所有全美50个州的执照，所以可以嗯。做全美的信托遗嘱案件，所以我们可以为全美的客户提供信托遗嘱的业务服务。谢谢。哦，那你像我有资产，比如说我既在 Texas 有资产，也在 Chicago 有资产，像这种是需要做一份就解决了，还是要做几份信托呢？信托要在你的居所地所在州的州，按照该州州法做，它做出来之后覆盖全美的资产。所以，如果你住在德州，但是在全美各地嗯。都有房产的话，应该是按照德州的法律去做这份信托，而全美的资产都可以记在这套信托名下。哦，那一份就可以了。是的。嗯，好的，我觉得今天大部分问题已经解决了，咱们看看还有什么需要沟通的，然后，王律师还有什么想给我们再介绍的？我们也会建议大家呢，如果说对于有一些朋友，可能他的这个生活有一些经济上的一些不确定因素，比如说像有一嗯。些生意呢，可能有这个欠债的可能性，或者说有一些朋友呢，可能净资产比较高，比如说像今年2023年，在联邦遗产税上，如果资产超过292万美元的话，那超过部分就会有40%的联邦遗产税，比如说这部分要交遗产税的朋友。那我们就可以做一个这个不可撤销信托。这样的话呢，把我们的资产和我们整个的这个债权，还有我们的遗产税区隔开来，这样我们就可以实现避我们的自己的债权人和避高额遗产税的方法。所以说呢，其实信托的种类是非常多的，我们也欢迎大家能够进一步的去讨论和了解。谢谢。哦，那我现在问一下啊，是必须是不可撤销，债权人才不能，呃，叫追索我们的连带责任是吗？因为我前一阵子我有一个合伙人，他们家是拥有达拉斯很多片房产，然后曾经就是被一起诉讼案打了很久，但是因为他们家的资产都在信托内，所以难道那是不可撤销信托吗？如果是需要去避这个信托设立人的这个债权人的话，那必须做不可撤销信托才能做到。可撤销信托可以帮助我们实现说我们走了，我们人不在了，过世了，给我们的受益人给孩子之后，他的债权人不能拿里面的钱。如果是不可撤销信托，才能够做到连我们自己的债权人都拿不到。原因是因为不可哦。撤销信托里的钱我自己也不能用了。那因为我自己不能用了，所以说呢，我也不能再用它去归还我的这个债权人的债务问题，所以我的债权人才拿不到，这个是相辅相成的，所以是这样的一个结果。谢谢。哦，大概明白了。好，朋友们都听到了吗？今天王律师给我们算是答疑解惑。要再有具体的问题，那可以跟咱们也能看到王律师后面有那个二维码可以扫，然后你也可以跟我联系，有什么问题我也可以直接帮你联系到王律师。王律师看看还有什么其他问题吗？今天？
那就非常感谢 Nancy 的平台，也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好，谢谢收看，再见。谢谢，再见。